先去一趟超市，你 OK 吗？可以啊。时间点对 timing 是最重要的。对。好像有人回来了。谁呀、啊？男人。是吗 ？Hello。闪光点啊！但你遗忘了，已经遗忘了我的闪光点。对，我已经遗忘了闪光点。其实想表达就是，我想多跟你接触一。对。你知道吗？我帮你。你会累的，不能让你累的。挺好的。好甜啊！哎呀。太好了。每一个都是甜度爆表的那种。